晚上好。看看我今天是怎么醒的？知道你很重吗？不要屁股对着我啊！没有早上好。起来。今天是我们断奶的第2天，你看妈妈跟奶奶住了，你遇到哪去了？哪跑，小香菇啊！就你聪明，一会儿给你们喂饭饭吧。大欧，我屎了！哎，没铲完呢，怎么这么臭糯米？便便很好嘛，可以，用了5天没沾底儿。爸爸一会儿开饭啊！嗨。1、2、3、4，发电报。哎呀，哎呦，胖子，发电报，走。最后一个逗猫棒了。人家玩毛，你玩棍儿啊！张嘴，一会儿吃饭饭了。哦，不错不错。今天要送走一只小猫咪，检查眼睛、嘴巴、耳朵、皮肤。等一下，真虎啊！生骨肉都吃了。妹妹，不是完整的发电报，你这是会了一半。你会不会发电报？香菇你不会啊？妹妹你好粘人啊！去叫你妹妹吧。那没关系。饭，你看冲出去那一个就捞不着吃了吧？啊，吃！这样况怎么样？看到半个亲口贝不吃呀？看我们卡子帅不帅？啊，不好意思，你还在吃东西，对不起。头儿，佳嫩，小佳嫩，走，小卡，乖宝宝。